学哦，我们接下来要介绍就是这个北方的北极熊那就是这个俄国它对于这个中国入侵的一个过程。那首先呢，俄国对于中国入侵来讲的话呢，当时候呢最早是这个逼迫中国签订了所谓的中俄爱魂条约中俄爱魂条约。那么知道为什么俄国它能够逼迫中国签订这个条约呢？基本上在背景里面，我们可以很简单的归纳也就是说呢，在这个同时间来讲的话，清帝国面临着内忧外患的问题。来，首先在内乱的部分，在当时候主要还有太平天国之乱捻乱，还有所谓的回变这边回变的话，主要指的是云南回变的部分。那在外患的部分呢，我们都知道，在这个时候，刚好也有英法联军入侵中国。那据说当时候在这个英法联军跟中国进行战争的同时事实上在1853年到1856年的时候呢，俄国跟英法也曾经在西方一个地区发生了战争，这个地方就是我们现在非常熟悉的，也就是克里米亚半岛。我们在历史上称之为克里米亚战争。那这场战争，因为英国、法国跟俄国的一个战争，所以在远东的部分，当时候呢，俄国就是想要利用这个英法联军这样一个借口，除了保障自己的土地之外，他也希望透过一个借口，那就是驻华防英这样一个借口，然后要求这个义山要能够签订这个爱魂条约所以这个地方爱魂条约算是一个蛮重要的地方。为什么？因为它牵扯到世界史的部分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理解说，因为西方有克里米亚战争，所以呢，俄国它必须要提防英国、法国。那它也同时利用驻华英防的方式这样的一个借口要求中国必须要割让土地，甚至让它能够这个舰队进入到黑龙江来守卫防守这样的一个要求。所以后来就由这个黑龙江将军义山被迫签订了这个条约。那我们来看一下，基本上当时义山在被迫签订这个条约的时候，这个条约送到了当时咸丰皇帝的手中，但是皇帝并没有答应而且呢还惩戒了义山这一群人。而是后来这边警告结果部分虽然在当时候清廷不接受爱魂条约，可是后来请看到他在一个条约里面得到确认这个条约就是中俄北京条约中俄北京条约。所以后来基本上这个条约的内容后来还是施行的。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内容非常重要第一个，它割让了外兴安岭以南黑龙江以北的土地大致上估算是60万平方公里这是在中国历史上割地最多的割地最多，所以这边把它注记一下割地最多，而且人家是不费一兵一卒就可以取得这样这种广大的土地所以呢这个黑龙江以北外兴岭以南这块60万平方公里，就在中俄北京条约实施之后，爱魂条约也正式被承认。再来请到第二个当时候呢，他们有约定在乌苏里江以东的地区，则是由中俄来共管所以可以知道吃掉这个地方，基本上下一个要吃掉的就是乌苏里江以东所以事实上，俄国他们在整个对中国侵略来讲是非常有计划性的。那它包括了以东北作为路径跟西北作为路径有2个这个路线所以有点类似像螃蟹的夹击这样子。好，那接着我们都知道，在当时的这个外患来讲的话英法联军是当时非常重要的这个外国入侵的势力所以呢，你可以知道接着俄国他就巧妙的利用了英法联军诱惑了清廷接受了中俄天津条约。然后你看到中俄天津条约的背景非常简单当时候呢，俄国他以这个调停为名，诱惑清廷签订了这个天津条约。这是怎么诱惑？简单就是当时候这个俄国就是跳出来，然后就跟清廷讲说，现在英法联军没有关系我跟他
这个语言比较相近，而且我们常常进行外交活动，所以呢，我愿意当一个好人，我帮你跟这个英国、法国进行调停，我希望他们不要再来打中国。那我们就说好，所以于是用这种方式，就又过到了这个中国签订的这个天津条约。所以大致上时间我们非常简单，列了出来就是1858年。后面的部分你可以不用记，但是你要记得大致上在1858年这个时候。所以这个时候刚好可以配合到第一次的英法联军的部分。好，那我们看到这个条约主要的内容，第一个勘察未定界。所以可以发现这个勘察未定界主要是什么？要吃掉乌苏里江以东，因为这地方是共管的，所以呢，它透过这一个订定的部分，要求跟中国开始把一些国界做一个划分，那划分势必就是要割让领土。再来第二个，在这里面的条约里面有强调，你只要中国让与其他国家的一些权利，那我们俄国也都要，所以这等于是片面追回国待遇的一个订定，这是非常重要的侵略乌苏里江以东的一个安排的条约。那最后，第二次英法联军即将结束了那结束之后呢，当时候整个圆明园也被烧毁了。那当时候咸丰皇帝就派了他的弟弟恭亲王奕訢去处理这个整个英法联军的一个后续善后的一个问题。那当时候呢，在处理完之后呢，俄国他认为，你看英法联军所以会停止战争，那是我俄国跳出来跟英国、法国沟通，所以呢，他们停战了，基本上我们俄国是有什么有功劳的，所以呢，你要怎么样？你也要给我一点好处所以当时俄国就用这种调停有功这样一个理由，就迫使了奕訢去订定的这个条约这条约我们称之为中俄北京条约那时间在1860年的时候，也就是第二次的英法联军结束的时候。然后看到它内容，第一个当然非常简单嘛，已经勘察完了未定界，确定的乌苏里江以东是属于俄国的领土。所以呢，这边就将乌苏里江以东就割让给了俄国所以这个地方大致上就有40万平方公里。所以可以发现事实上整个中国它可以分为大东北跟小东北。那光大东北的部分，俄国不费一兵一卒就取得了100万平方公里，等于是我们台湾的将近25倍大左右这是非常大的一个领土。再来第二个那当然就是要迫使这个清廷承认爱伦条约，所以在爱伦条约这个地方得到了认可之后，外新安宁这个地方也属于俄国的。再最后勘定西北国界，来这个地方一定要把它画起来。这等于是什么？东北的部分我已经入侵的差不多，接下来另外一只手要伸到哪里？伸到西北。所以我们接下来要谈到的就是在西北部分俄国的入侵，好不好？那我们接下来就要进入到下一个阶段好，各位同学那接下来我们要谈到的是俄国的在西北入侵中国的一个过程。那西北话主要指的是新疆的部分那在这地方的话呢大家只要把它简略成在俄国入侵西北的同时，基本上订定了比较重要的我们称之为伊犁条约。那伊犁条约有两个有两个时期所以请看到时间的部分一个是在1879年从后所订定的伊犁条约，那另外一个是1881年由曾纪泽再度跟俄国所签订的伊犁条约所以伊犁条约要记得有两个一个是1879年的从后伊犁，一个是曾纪泽的伊犁，这样了解吗？那我们来看一下在俄国入侵这个东北的过程里面为什么会签订这条约基本上背景有两个。第一个，我们都知道在整个陕甘回变之后呢，接着而起的是新疆回变。那在新疆回变过程之中呢，在中亚曾派了一个将军叫阿古柏来支持所谓的新疆回变。那后来这阿古柏呢自己呢就占领了新疆并且宣布当时候的天山南路跟东突厥这两个地方就独立，也就等于说呢，在当时候本身由清帝国所控制的这一个新疆就独立了就独立了。那独立的过程还记得吗？我们在上期有讲过，英国、法国不是英国、法国跟这些是英国跟俄国基本上就承认了阿古柏这样的一个政权所以阿古柏基本上是一个傀儡政权，而后方控制他们的就是俄国
好，那所以我们知道啊，阿古柏他让整个新疆独立之后，后来，我们在之前有提到所谓的海塞房大辩论，也就是说，后来由左宗棠率兵将整个新疆进行所谓的收复的工程。所以请看到，在1877年的时候呢，左宗棠率领的清军在跟阿古柏的对决之下，后来收回了新疆。可是你可以发现，因为他基本上是个傀儡政权，所以他必须要在收复新疆之后跟俄国来谈判，因为他才是最主要的一个头。所以可以发现，他独立了之后，后来清廷收回新疆之后，他必须要跟俄国谈判，这就形成了伊犁条约的一个这个开启。那时间我们上次有讲过了，从1879年开始派了崇厚去订约，但是基本上崇厚订的这个条约啊，基本上被这个俄国占尽了非常多的便宜咯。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崇厚的内容，他将整个偌大的西北都丢掉了，只留下了一个伊犁城。那当时候连着所谓的这个特克斯河流域这一块，基本上是全部丢掉的所以他谈判的这个伊犁条约回到北京之后是被这个讨厌的是被北京当局所不承认的他还被抓起来，算是怎么讲，就是治罪这样子。所以后来因为清廷不承认崇厚所定的伊犁条约，所以后来又派了曾纪泽再度去跟俄国来进行谈判。那曾纪泽谈判比较好的就是，他不只收回了伊犁城之外，他也透过了外交就是也没有割地赔款的过程之中，他将特克斯河流域也收回来。那大致上可以用一个比较简单的图形比如假设这边是偏疆这边是伊犁城。那这边是特克斯流域，也就是说呢，所以当时候崇厚来讲的话，崇厚将这一块非常大的地方给割让出去但是曾纪泽将这一块给收复这就是差一点的地方所以呢，后来这个伊犁条约我们就以这个曾纪泽为主正式做一个签订把这个特克斯河这一块呢争取回来了所以请看到曾纪泽的伊犁条约基本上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意义，那就是整个清代里面就唯一就以这个条约是透过外交手段将本来已经被俄国吃掉的土地再请他怎么样归还回来这是非常不容易的一个地方这是整个西北入侵的一个过程所以大致上我们重新再帮大家稍微解说一下，俄国它在东北的部分有签订3个条约中鄂、天津然后呢爱魂这一顺序来讲应该是爱魂、天津跟北京3个地方然后将整个大陆东北吃掉。那在西北的部分则是透过伊犁条约进占了相当多的土地那这是大致上是俄国的介绍。那接下来我们要介绍的第4个则是中法战争中法战争算是也是清代来讲非常重要的一场对外战争。然后我们看到中法战争顾名思义是跟法国的作战，来时间从光绪9年到11年那这个西元1883年的12月一直到1885年左右，所以事实上有一些教科书会省略12月，它可能会写1884年到1885年，好不好这是2个不一样的年代，所以你稍微要能够了解一下，好不好？那我们看一下为什么中法会发生战争基本上这就要谈到中国藩属的部分。那基本上以前中国非常强大的时候呢，它周边非常多的藩属。藩属的意思就是小老弟啦。它虽然是独立国家，但是它承认中国是它的宗主国老大哥它必须要向它进贡，这就是藩属。那我们都知道，在整个新帝国这个时代，也就是在整个这个工业革命之后西方非常多的国家开始向东方亚洲来侵略。那其中法国他们的目标就是侵略当时候中国的藩属国，也就是越南。所以可以发现，越南开始入侵的这个更正一下，法国开始入侵了这个越南之后呢，就开始跟中国有这样一个藩属的问题。所以我们看到，在光绪7年的时候，法国当时候呢，在他们的这个船坚炮利之下，控制了当时候的越南阮朝的河内，阮这是他们的朝代名字那河内是他们的首都。
所以可以知道，在这时期已经有非常多的法国势力入侵到当时的越南。那当然了，既然有外力入侵，那我本国我没有办法抵抗这些列强的时候，他们既然是中国的凡属效力，那他一定会跟谁求救？跟中国所以呢，那时候越南的国王就开始向中国求救。那当时我们中国有一个非常有名天地会的头，他叫刘永福。当时候因为杀了人就跑到越南去。那他也在当地呢就组成了所谓的黑旗军。因为他这个训练有素反而帮助了这个越南王进行所谓的抗法战争，2次都打败法国，甚至呢还打败当时法国的名将安业，所以当时这越南的国王就非常喜欢刘永福，甚至封他当官。那后来刘永福也因为这个战绩，后来又回到中国去担任官职，好不好？所以呢，到了光绪9年的时候呢，清廷也就正式派遣了所谓的滇桂两军前来救援这个越南，好不好？那为什么要派这2个军队来救援越南？因为当时的法国他已经跟逼迫越南要签署了所谓的条约，就是要将越南纳进法国的保护国，这样了解吗？就是要把它跟中国切割，然后变成他自己的东西。所以当时清廷必须要宣示主权就只能够派滇桂两军来救援，于是开启了所谓的中法战争。那这场战争基本上可以分为海战跟陆战。海战比较重要，为什么？海战跟台湾史是有连结的。我们首先看到海战的部分，它的总司令是孤拔。那孤拔当时率领法国舰队来到了这个东海台湾海峡那一带。他知道中国当时因为推行的自强运动，那自强运动底下编列2支非常重要的海上的新军，一支是北洋舰队，一支是南洋舰队。那他当时知道南洋舰队是藏在福州的马尾港里面，所以呢，这个孤拔很聪明他先率领自己的军队，慢慢的开进了马尾港，看到了南洋舰队之后呢，就一阵炮击。那这炮击呢，使得南洋舰队还没有作战就全部被歼灭。那甚至呢，还偷袭了这个福州马尾的造船厂所以第一次偷袭南洋舰队成功使得当时中国没有海军可以来制衡法国的这个军队在这个台湾海峡这一带。所以呢，当时这个孤拔偷袭了南洋舰队之后，接着目标是什么？想要封锁台湾他想要占领基隆。那为什么要占领基隆？很简单，因为基隆这个地方出产了所谓的煤矿所以呢，他们就想，如果能够占领基隆的话，就有足够的煤矿来支援战争。那他们也希望可以怎么样？掐住这个基隆，来跟北京政府讨价还价。但是很可惜当时在这个偷袭基隆的时候，我们有2个非常厉害的将领一个就是从中国而来的大家非常熟知的刘铭传，另外一个则是我们在读到台湾史的时候，中台湾的雾峰林家林朝栋那时候率领军队去抗法所以呢，基本上法国虽然2次攻上了基隆，但是也2次被击退于是孤拔知道他没有办法进行这个陆地的战争，于是开始用强大的舰队封锁了淡水甚至封锁了基隆。所以呢，这2个港口在海外被这个法军封锁之后，整个台湾城里面的物价就飞涨了，好吧？他用这种方式来封锁，甚至呢开始转了怎么样进占澎湖所以你可以知道进占澎湖之后，孤拔后来得病之后也就死在澎湖。那后来在整个后续的这个处理之后，他们将孤拔的遗体呢又运回法国去做埋葬这大致上是海战部分。所以我们可以知道海战法国是比较占优势的，但是在陆战来讲的话，反倒是清帝国是比较占优势的。首先我们先看到当时候呢，我们在跟法军作战的时候呢，在陆上算是这个势均力敌，但后来决战在一个地方叫做亮山。亮山这个地方谁能够打胜的话，那基本上陆上的战争就由他占优势。那我们当时候呢，这个清朝政府则派遣的所谓的冯子材，据说他当时已经80几岁了80几岁他带着他自己2个儿子创立了大刀队在亮山这个地方偷袭法军没想到法军被他打得一败涂地这个我们称之为亮山大捷亮山大捷。所以在陆战来讲的话，
中法战争，中国也算是占优势。好，那既然海战虽然是他们占优势，但是他们也没有占领非常多的土地啊。那相对我们来讲，我们却赢得关键性战争。所以基本上如果中法战争再持续打下去的话，我们应该可以跟法国签订平等条约。但是为什么在这个时候我们却草草的议和？基本上有2个原因。第一个，当时候台湾呢受到了孤靶，也就是法国舰队的封锁。事实上，我们有一种担心啊，就是担心呢，如果假设因为遭到封锁，台湾变成法国的，那么我们的海防就会变得非常的薄弱。那再来第二个，在当时候呢，刚好在朝鲜的部分则发生所谓的甲申事变这我们后面在日本的部分我们会再跟大家谈甲申事变发生之后呢，当时候我们开始评估了，如果我们不处理甲申事件的话，而去保越南的话，那么朝鲜可能会丢掉变成日本的。所以呢，当时候在几经考量之下，我们最后抉择是什么？放弃了越南，而保住朝鲜跟台湾就是以海防为主。所以后来中法之间签订了新约中法之间签订新约。这新约的内容很简单，那就是中国放弃了越南的宗主权。然后法国这个越南正式变成法国的附属国这以上就是非常重要的中法战争的部分。那这个中法战争的影响，来请看到第一个因为中法战争证明了台湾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海防地点所以我们在中法战争之后呢，台湾也正式建省。建省时间刚好是1885，这非常重要的年代。那再来第二个孙文经过中法战争之后，他发现了跟清廷沟通，希望清廷改革，这是做不到的。既然做不到，只能怎么样？走向所谓的极端的革命的一个方式所以中法战争就促成了孙文开始走向这个革命的事业。以上这是2个比较重要的一个介绍。那接下来我们要介绍就是日本的部分日本算是学测比较容易考试的地方所以大家这边一定要熟记接下来我们要进入到下一个部分。